前走四号，好像 Anthony France。校园。这次去就蛮漂亮的。见新之机，幸福新世界。现在坐上里尔，法国北部的城市里尔的十号公车，因为买了三天的自由行的票，不管火车、电车以及公车都是免费可以坐，真好。Hotel de Ville, Hotel de Ville。啊，很悠闲。这一站叫 Hotel de Ville。如果自己一个人在，哎，这个是邮局，礼拜五邮局。Hasta。小店的生活怎么办呢？真的是，所以现在是还是要网络的世界，就是无远弗届，他可以自己看一下。有人逃票，前面这个小伙子，因为在这边坐车的话是前面收票，中间后面都可以免费下车的部分，他只收一次。这边也很漂亮，先告一段落，旅行一件新事情。今天是礼拜五的12:30，我们坐里尔的十号公车，算是半日游吧。等一下想去里尔的美术馆啊。OK， 坐公车，拜拜。幸福法国，更多资讯看幸福法国。先约好了，不然法国这么大又躲在家里面，整个人生的生活就是这样，生活圈。哦，还有里尔动物园。红白，哇，这个是第二。